一艘在海底沉睡400多年的古船出现在世人面前，3年的精心筹备，再3年的谨慎打捞，南澳1号震惊整个考古界。即将播出2020考古探奇第1季汕头水下考古纪实。2018年3月，中国广东，一场名为“千星过洋，万历时代的海贸传奇”的展览，正在广东博物馆展出。大家好，现在带大家参观的这个展厅是南海遗珍南澳1号展览以东西方文明的大航海时期为背景，依托南澳1号和万历号等水下考古发现，用600余件文物还原出一幅波澜壮阔、横跨万里的航洋贸易画卷。展品中，仅南澳1号出水的青花瓷器就有300余件，一件件在海底尘封已久的文物尽现眼前，真实再现了当时海上丝绸之路的盛况。和大多数惊世发现一样，南澳1号与世人相见，也是一个很偶然的机遇。2007年5月的一个清晨，广东省南澳县云澳边防支队派出所接到线报，有船只在辖区海域非法打捞文物。边防民警迅速出动，当场就扣押了一艘渔船，从船舱里面收缴了21件刚刚打捞出水的文物。就在第2天晚上，边防民警再次接到线报出境，然后在2艘可疑船只上收缴出117件古瓷器。云澳边防派出所意识到事态严重，当即向当地文物保护单位进行汇报。与此同时，迅速将这片海域控制起来。南澳岛素有潮汕屏障、闽粤咽喉之称，优越的地理位置和交通条件，使南澳海域不仅成为国内贸易的中转站，也是外国船舶来华入粤海的门户。历史记载为诸夷共道所必经，郑和7下西洋，5经南澳。古老的航道上竹庐千里，无数的丝绸、茶叶、瓷器从这里出发，运至世界各地。考古人员推断，收缴的这批瓷器很可能来自一条古沉船。面对缴获的过百件青花瓷器，广东省文化厅当机立断，迅速调集人员展开考古勘查和调研。1周后，第1批水下考古人员一猛子扎进了南澳岛旁这片看似平静的海域。
来自广东省文物考古研究所的崔勇，担任当时水下考古勘察的负责人。崔勇是我国最早一批接触水下考古的研究人员，曾参与过辽宁绥中水下考古、福建晚礁1号水下考古和南海1号等项目，见证了我国水下考古建立以来所有的重大行动。所以首先是找这个鉴定站进行那个鉴定，确定是万历时期，就是大概明代、大概万历前后的一些瓷器，大量重复又同一时期的物品，集中在一小片水域里面出现，基本上就可以界定为一个沉船。崔勇队长的判断很快得到了印证。由于南澳岛位于珠江口东岸，周围也没有大江大河的入海口，所以水下能见度尚可。在沿着倒捞渔船的位置下潜27米后，一个蛰伏了400多年的庞然大物突然出现在考古人员眼前。当看到一摞摞码放整齐，并且保存完整的瓷器在泥沙中渐渐露出的时候，考古队员们悬着的心落了下来。几天的辛苦没有白费。这艘几个月来一直紧扣着考古界心弦的古沉船，终于在南澳海域的海底找到了。2007年6月9日，在广东省文化厅主持召开的沉船抢救保护工作汇报会上，古沉船被命名为南海2号。随后，在2009年被正式定名为南澳1号。随后，广东省文物考古研究所正式组织水下考古工作队。在广州打捞局的协助下，进驻沉船遗址现场，开展前期调查工作。经初步勘查，整个古船长度不小于25.5米，宽度不小于7米。古船的上层结构已不复存在，但隔舱和船舷保存状况较好。由于船体表面覆盖有泥沙和大块凝结物，船体和文物受腐蚀和人为破坏较小。考古人员判断，除船体中部的2-3个舱体外，沉船其他部分及舱内船货保存较好。专家组经过多次论证后，最终决定对南澳1号采取传统的打捞方式，先对船载货物这些瓷器进行发掘记录，然后再对船体进行登记和打捞拼接。如此一来，难度将大大增加。水下考古不同于传统的田野地上考古，它需要考虑更多的因素，天气、潮汐、洋流等任何不确定因素，都可能使整个行动功亏一篑，甚至面临死亡的危险。南澳1号沉没的位置位于水下27米的海床，下水越深，水压越大。按照潜水规范，水下27米与水下30米承受的大气压力相似，也就是说，水下考古人员在此要吸4个大气压的空气，而平时我们呼吸的空气只有1个大气压，随着压力增加，气体被压缩在更小的空间。如果从高气压的条件太快回到常压的地面时，原来溶解于血液中的氮气
会迅速地变为气泡，然后从血液中吸出来，容易引起栓塞，这会危及到潜水者的生命。所以我们在这个水深工作的时候，我们要制定非常非常严格的这个潜水规范。所以我们采用的这个不减压潜水、减压潜水相结合的方式，甚至是采用气瓶和管弓相结合的方式进行那个水下工作，既保证了安全，也保障了效率。勘察后不久，崔勇很快将一份完整的工作计划递到了广东省文化厅的办公桌上，期待条件允许后迅速开展正式的发掘工作。然而，由于台风、经费等种种原因，计划被暂行搁置，发掘期待定。哪知这一搁就是3年。和远离岸边的南海1号不同，发现南澳1号沉船的位置距离南澳岛只有3海里，被盗捞的危险很大，所以文物的安全成了发掘之前的最大难题。在1221个日日夜夜里，云澳边防派出所官兵先后出动警力多达3324人次。在云澳边防派出所官兵的守护下，南澳1号在大规模打捞前，没有发生过一起流失文物的事件。为表彰边防官兵保护南澳1号古船的杰出贡献，2010年，国家文物局授予云澳边防派出所文物保护特别奖。古老的远洋货船不仅满载了珍贵的文物，还是一扇管窥历史的窗口。2010年4月9日，经过3年多的精心筹备，曾经负责南海1号整体打捞作业的工程船舶南天顺号顺利来到南澳沉船海域。崔勇和20名水下考古队员也已经到位，代号为南澳1号的水下考古大发现正式启动。考古界期待了3年的考古发掘，终于将要开启。考古队员首先在沉船的西北角钉了一根钢钎，作为探方的永久基点。再从南天顺号向沉船位置放一条基线，它就是潜水员的生命绳。这次南澳1号的水下作业也会以此为坐标展开。下水的第一步，我们是首先把这个进行一个全面的了解，就是把这个遗址的堆积情况，就是在整个遗址上面进行一个全面的覆盖的寻找，就找到它堆芯的核心的就是最核心的地方。打捞，因为它大部分的船舱都被那个淤泥给覆盖了。发掘之前呢，我们就先把这个表面的淤泥清干净。古船的上层结构已不复存在，但凭借着中国古代高超的造船技术，虽已沉没数百年，而它的隔离舱和船舷仍都完好地保存了下来。隔舱板保存良好，就意味着舱里的船货很有可能几百年来未被大面积扰动，所以清理船货成为了首要工作。由于水下环境复杂，无法布置传统探方，考古队根据沉船的状况，在电脑数据库中设置了10米乘30米的虚拟探方网，将整条船纳入探方网格中。平面上看这样，或者低，这转到这条之间，大家就可以知道。然后按照传统考古的方式进行有序发掘。
当水下作业的潜水员到达沉船后，发现由于船舱被泥沙覆盖，根本没有办法直接进入舱内清理船货。考古人员首先需要使用高压水枪和抽泥设备，将泥沙清理干净后再采集文物。然而，海上气候的变化莫测，给最初的发掘工作带来了巨大的不便。发现南澳1号的3点金海域地处中国的东南角，正处于东海与南海的分界线。海部扬波自有蓝，这是一个台风和季风交错转化的区域，海域上经常会有风暴聚集。抽泥抽到一半要避风的时候，我们会赶紧把这个所有的做的工作赶紧收了。收了以后去避风，但是我们特别是抽泥这一点呢，就比较明显，就是我们避完风回来以后，这个泥，我们抽开的泥就会回淤。困难地将船舱口的泥沙清理干净后，文物的提取工作正式开始。首先，考古人员需要对每一件器物做好标记和测绘。其次是小心翼翼地清理周边杂物，然后把提取出的器物搬运到采集筐内，最后用工作船上的起重机把采集筐吊出水面，送至南天顺号上。哇，铁锅弄上来了！铁锅弄上来了。提取工作只是考古发掘的开始。对文物的分类保护也是工作的重中之重。在水下存放了400多年的器物，如果不及时处理，木质文物会变形腐烂，铁质文物会腐蚀。比如，南澳1号出水数量最多的青花瓷，由于浸泡时间太长，海水中的可溶性盐类会大量的聚集在瓷器表面，如果没有及时进行脱盐等处理，一旦瓷器被打捞出水，外部环境发生变化，这些可溶性盐类就会发生反复的结晶溶解。此时，再精美的瓷器釉面也可能容易出现皲裂、脱落，使文物品质受损。自2010年4月开始到7月，对南澳1号第一次大规模水下考古发掘结束。考古队共安排300多人次潜水作业，累计水下工作时间长达26333分钟。发现船体舱位16个。出水文物11000余件，但这些只是南澳1号装载文物的冰山一角，还有大量的文物等待着下一步的提取。不过，由于天气的原因，南澳1号的考古发掘工作只能暂时告一段落。所以我们10年、11年、12年这3年，我们是不断地把季节往后推。第一个是因为没有台风，我们觉得台风是对我们影响最大的，所以我们完全避开台风，台风没来之前我们就结束。其实那年的工作效率并不高，到12年沿那个月，其实我们这3年12年的工作效率是最高的。2011年4月23日，南澳1号第2次大规模水下考古发掘项目启动。至11月，考古队共安排521人次潜水作业，总时长达17115分钟。出水文物共9500余件，其中瓷器以福建漳州窑青花为大宗。
南澳1号第3次大规模水下考古发掘于2012年6月4日开始，9月20日结束。虽然有效工作时间最短，但潜水作业却是3次中最长的，期间还克服了7次台风天气的影响。南澳1号的3次大规模水下考古发掘，共出水文物近3万件。主要以漳州窑系和景德镇窑系的瓷器为主，类型包括青花瓷大盘、碗、杯、罐、瓶等。此外，还有釉陶罐、铁锅、铜钱、铜板以及锡壶等器物。数量最多的青花大盘直径在30厘米左右，内壁绘麒麟、牡丹、仕女、书生与花草等。随着一件件珍贵文物的出水，南澳1号的面貌也越来越清晰。南澳作为海上丝绸之路一个重要的补给站、中转站，在中国古代海上对外交流中扮演了重要的角色。由于在古代远洋贸易耗时极长，一条商船其实就是当时社会经济发展的一个缩影。南澳1号的发现成为研究当时社会文化的重要物证，同时也印证了当时的海外贸易已经跨越最早的奢侈品之间的交换，进入了民间生活，并且民间贸易已经相当发达。但是，这艘船的主人到底是谁？他是从何出发，又因何而沉没？这一船货物的最终目的地又是哪里？为了探寻出水瓷器的原产地，南澳1号水下考古队曾先后前往福建漳州和江西景德镇进行窑址考察。考古人员基本确认，这些出水的瓷器就是来自福建漳州的平和民窑，以及景德镇的观音阁遗址。12年我们上了岸，把所有的那个队员拉到他的产地去做了一个实地调研，就发现这个和这个漳州平和2弄窑，烧的东西是一模一样的，从年代风格啊什么的完全一样。我们可以确认的一些瓷器是2弄窑的产品。后来我们也去了景德镇，在景德镇的那个观音阁窑址做了一个调查，发现很多景德镇的瓷器来自于景德镇观音阁窑。此外，考古人员还对文物进行了仪器分析。已有的研究发现，不同地区的制瓷原料在化学组成方面具有地域特征，可以用来作为判别瓷器产地的依据。在对出水文物进行分析比对后，考古人员更加确认了之前的结论。上世纪90年代初，在中外学术界的共同努力下，有关单位展开了对漳州地区明清时期窑址的发掘与研究。通过分析研究证明，飞升海外的外销瓷、克拉克瓷、汕头器的产地就在漳州。那南澳1号出水的瓷器会是当年珍贵的外销瓷吗？它们的真实身份究竟是什么？漳州窑呢发展起来跟外销有很大的关系，它出的这种
就是大盘的这种青花大盘，在国内的遗址和墓葬一些里面是极少发现的，主要呢还是在国外，在菲律宾呢，在马来西亚这些东南亚那些藏家里面手上能发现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汕头器可能主要还是外销瓷，它不是为国内生产的。外销瓷是中国历代销往国外瓷器的统称。考古发现证明，中国瓷器外销在唐代就已经开始。当时是作为特产随丝绸输往国外。到了明清时期，欧洲人甚至把拥有中国瓷器作为身份和地位的象征。其中，克拉克瓷汕头器就是当年外销瓷中的典型代表。那么，克拉克瓷、汕头器这些拗口的名字又是从何而来呢？这还要从400多年前荷兰的一条商船讲起。公元1602年的一天，荷兰东印度公司在海上拦截了一艘名为克拉克号的葡萄牙商船，船上装有大批来自中国的青花瓷器。因不明瓷器产地，欧洲人把这种瓷器命名为克拉克瓷。克拉克瓷的那个特点就是，大盘，然后大盘的那个边缘有开光，有6开光、8开光，最多有到16的这个开光里面会花卉啊、花鸟这种，就是说它的那个画工非常复杂，非常的精细精美。这是一件南澳1号出水的青花螭龙五彩4开光鹿连纹碗，出自景德镇窑。撇口、弧壁、平底、圈足，整只碗以五彩青花为饰，五彩带有描金，但由于在水下存放过久，色彩大多脱落。碗的内口沿下绘五彩杂宝纹边饰，碗心青花单圈内绘狮子戏球，外壁绘五彩4开光鹿连纹，见是折枝花卉纹。近底部是仰莲瓣一周，有一路连科的寓意。底部书青花，富贵佳气楷书款。考古人员发现，在众多出水的瓷器中，只有出自景德镇的青花瓷有开光的纹饰，但克拉克瓷大多出自福建漳州窑，两者产地不符。而且这些瓷器的纹饰上与克拉克瓷也有一定的差别。南澳1号出水的青花瓷多为单体结构，与克拉克瓷盘心繁密的凤穿花、湖石山水、折枝花鸟等组合纹样大为不同。南澳1号出水的这批青花瓷中，只有景德镇的瓷器具有部分克拉克瓷特征，但并不能被称为克拉克瓷。通过对出水瓷器样式和纹饰图案进一步分析，考古人员推断，南澳1号出水的大量青花瓷器，可能与400年前神秘的汕头器有关。克拉克瓷和这个汕头器，其实都是欧洲人给起的，他们都是对外出口瓷器的一个代表。汕头器呢，也是不知道它是
哪儿烧的，只有它的集散地或者出口的地方来命名。这两种命名方式都是欧洲人命名的，但是这两种瓷器呢，也主要是外销瓷，但它们是风格完全不同的两种器物。这是一件南澳1号出水的漳州窑瓷，长口、弧壁、平底、圈足，口沿极低，绘青花弦纹。碗心绘青花写意花卉纹。南澳1号出水的漳州窑系瓷器多达2万件以上，大多胎体厚重，胎质灰白，且器型多不甚规则，所绘纹饰随意简化，类似写意风格，这与目前发现的克拉克瓷区别明显。考古人员推测，克拉克瓷与汕头器虽然同属外销瓷，但两者行使的功能可能各不相同。汕头器更多的是作为民间实用器使用。汕头器与克拉克瓷一样，名字也是从国外传进来的，大概是在18世纪中期才出现。外界把当时从汕头出口的瓷器统称为汕头器。但是，由于汕头开埠是在1860年第2次鸦片战争以后，所以在此之前是否有过大量瓷器在汕头出海，一直是个未解之谜。随着近些年有关汕头器的考古成果不断出现，考古人员才得以复原出当年这片海域贸易盛况的蛛丝马迹。被尘封在历史角落400多年的汕头器，才再次于世人面前展现出它熠熠生辉的风姿。无论南澳1号出水的瓷器是称作克拉克瓷，还是叫做汕头器，两者都是中国的瓷器文化与欧洲文明相互融合的产物，是中西方贸易往来的实物见证。这类外销瓷器被认为是为了满足国外市场的需要而专门生产的，所以之前国内鲜见收藏。在考古人员不懈的探索下，南澳1号背后的谜题逐个被解开。但随着研究的深入，更多的疑问随之而来。这艘满载着景德镇和漳州窑青花瓷的商船，是从何地驶出，去向何处，又为何会沉没在广东的南澳岛海域？因为自明太祖朱元璋下令寸板不许下海以来，海禁一直是明政府对海洋的基本政策。虽然永乐年间有郑和下西洋的壮举，但是开放的只是朝贡贸易，民间仍然不准出海。在如此严厉的海禁政策下，南澳1号为何能够出海贸易呢？国外对中国瓷器这个需求和中国对海上的政策是一个非常大的矛盾，这样促使了一些私商，就是一些商人呢，就是走私贸易，
进都进不了。就是说，甚至包括武装走私，以前就是出现了很多类似于海盗这样的，走私集团是李旦呐、什么这样的一些走私集团。后来明代政府也知道这个禁不住，政府的那国库又亏空，那就是说尝试着在这个走私最严重的地方，就是重新开海。当时这条船的所有船载的这些东西，按照我们估计就是到了东南亚这一块，出口到东南亚这一块去的。它因为什么这么大的盘子呢？它主要是当时一种手抓饭，会东南亚这一块人家拿那个手抓饭，以前没有盘子的时候，他们是有芭蕉叶啊这一块东西来做的，所以这些盘出口到那边是他们是作为吃手抓饭用的东西，所以大量都是大盘，然后以这个青花这个它也讲青花为主。如果考古人员的推断正确，南澳1号去往的目的地是东南亚，那么南澳1号沉没于南澳海域就不足为奇了。成书于明中叶和清初的2种海盗真经中，也多有提及南澳。前往安南、柬埔寨、吕宋等地，须得路经南澳。所以，当年南澳1号从漳州粤港出发，南澳海域就是航线上的必经之地。南澳1号这条船的本身也很重要，这个船从这个船体结构来说，也是超出了我们对中国古船的一个认识。这是在我们所知道中国古代船里面，木船里面隔舱最多的一条。从我们目前的发现来说，明代这时期的商贸船，在中国沿海我们发现的是第一艘，就是说没有可比的其他资料进行对比。也就是说，南澳1号这个船，保存的也算非常不错的，也为我们研究明代贸易商船提供了一个非常难得的资料。如今的南澳1号被保护在巨大的钢架结构下，继续蛰伏在海底。这是2012年最后一次清理文物完成后放置下去的。每年的4、5月份，崔勇仍会带领队员来看一眼，确认钢架的腐蚀情况。时光仿佛在此再次停滞。此时的南澳1号，如同一个重新合上了的宝箱，静静地等待着考古人员的再一次开启。